坐下来第一件事情就是打右满舵啊，右边打到底啊，慢慢转，哦，转很快会很急啊，所以你慢慢转啊，慢慢转，然后转满舵，好进车，好让船头往右，屁股往左，好空挡，好倒车，啊，那我要看这个角度够不够大于45度啊，好，如果大于大45度，好，我就看后面。888，好，加油，让它跑一下，好，一次就够了啊。好，我的船头尖尖要到2这里，好，就减速，空挡，前进，啊，记得这边要满舵才可以加油啊。好，满舵以后800转让它跑啊，800，考试也是800啊，就800，舵就不要动，看船头。等一下，我的船头到第3个球这里转一大圈，第3个球这里转一大圈。好，船头尖尖在第1个球、第2个球中间，好，再转一大圈。看第2个球，你看我在转，我就慢慢转啊，船头尖尖，尽量去靠第2个球，啊，第2个球，这个球之前就把它打满舵。船头在2个球中间就转球满舵，好，转过来以后，船头去对绿色的那个铁皮屋啊，绿色的4方形的，啊，对好以后，1000转让它跑，1000就好了啊，1000转让它跑，好，直线有分数，所以直线要抓好，好，丢来，左旋人员落水。左旋人员落水，左旋人员落水，左满舵啊，你就转满舵。好，满舵以后就不管它，看船头。等一下船头会碰到自己跑过去的浪，要减速，然后对救生圈。好，船头碰到自己跑过去的浪，好，减速回一大圈，记得减速马上回一大圈啊，再修船头对救生圈。好，这边大约半个船的长度打空挡，滑到看不到救生圈，打右满舵。啊，你看刁教练啊，他是怎么勾啊？勾到以后往上收啊，往上收。人员就起，人员就起，倒车直线，倒车看后面，888，好，看船头，加油让它跑。好，要跑一下，它就会直线啊，跑一下，是不是直线了？好，就减速，好，空挡，好，前进，好，出来800，回去也800哈，靠岸才不会太快。好，我的船头去对哪里？那边有一个蓝色的筒子，啊，那个帆船前面有一个蓝色的筒子，啊，我的船头去对那个蓝色的筒子。慢慢对啊，慢慢对，好，对好，这个很重要啊，要对好。等一下，船头到第1个球这里，左边1/4哈，好，船头到球了，左边1/4，好，它慢慢会转，如果没有转，就再加1/4，好，就减速，好，看距离了哈。宁可早一点，好，就早一点就转啊，早一点转满舵。船头尖尖，注意看船头尖尖，要超过那个黄碰球啊。好，空挡，倒车，到船完全静止不动。好，空挡。